非常感谢美国不惧压力，秉持着安全、舒适、便利、尊严的原则，协助我过境。我也要特别利用这个机会，向今天在场的美国友人对台湾长期的支持表示感谢。即便是国民政府时代，我们也只不过是反攻大陆的跳板而已，但是台湾人民没有放弃，台湾人民发挥了憨吉唔加落头暖，只求机休代代团再次的承诺，不管极权主义对台湾的威胁有多大，我们绝不畏惧退缩，我们一定坚持民主自由的价值，我们有共同的目标，我们要守护台湾，增进民主、和平跟繁荣，让我们后世的子孙都可以享受民主、自由、人权的价值。当然，这个目标我们一定要国内团结，而且也要国外合作。但是面对极权威胁的时候，每一个政党都应该要把国家的利益摆在政党的利益之前。我们已经走在正确的道路上面，千千万万不要因为极权主义加大威胁的力量，我们就害怕走回头路。未来我会持续秉持这三大精神来守护台湾、壮大台湾、打造一个创新繁荣的台湾。谢谢，请坐。谢谢。纽约台湾会馆苏春怀理事长，中华公所曾伟康主席，现代台湾之友会共同召集人兼荣誉理事长蔡仁泰前辈，共同主席兼召集人樊峰中医师，萧美琴大使、李光章大使、 AIT 我们的好朋友 Mrs. Ingrid Lawson， 还有许多美国朋友 Honorable Elected Official and Distinguished Guests， 另外代表团的成员包括总统府林佳龙秘书长、黄崇彦副秘书长，还有于大雷次长，在场各位嘉宾，全体海外的乡亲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巴拉圭是我国在南美洲有66年邦谊的重要邦交国，在8月15号，新当选的贝尼亚总统将宣誓就职。蔡英文总统特别指派我担任特使，率领代表团前往巴拉圭祝贺，传达台湾人民衷心的祝福，并且也希望能够深化台巴两国邦谊，也开拓两国更紧密的合作关系，来促进两国的繁荣发展。当然非常感谢美国不惧压力，秉持着安全、舒适、便利、尊严的原则，协助我过境。我也要特别利用这个机会，向今天在场的美国友人对台湾长期的支持表示感谢。I also want to express my sincere gratitude to American friends.For being with us， 当然最应该要感谢的是各位侨胞朋友，来自四面八方热情参与今天的侨宴，让我深感荣幸，也深受感动。
我用一鞠躬向大家表达最由衷的感激，感谢你们。有道是不远千里而，有道是有缘千里来相会。今天是何等的缘分，让你在这里，让我来到这里，让我们不远千里团聚在这一个自由女神像的所在地，世界之都纽约。我个人认为至少有三层的缘分了。第一个就是我们有共同的情感，第二个是我们有共同的价值，第三个是我们还有共同的目标。我们先说共同的情感，我们都来自台湾，我们的根在台湾，我们都认同台湾这块土地，我们的家人亲朋好友都在台湾，所以我们跟台湾一起高兴，我们也跟台湾一起伤悲，大家说是不是？其实世界上也没有任何一个国家像台湾一样，土地面积才36000平方公里，在世界上排名第140名，人口我们也才2350万人，可是台湾是全世界第21大经济体，是美国第8大贸易伙伴。我们竞争力还排名全世界第6。从2016年以来，7年时间，台湾不断的壮大，我们对外贸易成长7成，我们的国民生产毛额从17兆增加到22兆。即便是在疫情期间，我们的经济成长力回复到亚洲4小龙的第一名，国民平均所得已经超越韩国。如果我们加总2020、2021、2022三年的经济成长力，我们排名全球第一。根留台湾的半导体产业可以生产制造全球超过90%的先进制程，可以看得出来，未来全世界不管是要因应数位转型、净零转型，甚至进一步谋取繁荣发展，都非常需要台湾。另外呢，台湾还有成千上万个隐形冠军，在全球新的产业链上面扮演关键的角色，因此我们也可以看得出来，台湾对世界越来越重要。即便是在面对 COVID-19，台湾也用了民主治理、科学防疫的台湾模式，不仅仅医护人员站在第一线，全国民众团结支持政府进行防疫的工作，我们不仅仅有能力守护国人的健康，我们还进行了4波的国际援助，让国际社会看得到台湾是国际上一股良善的力量，民主台湾跟世界同行。即使是发生在遥远的俄乌战争，
台湾在第一时间也选择跟乌克兰的人民站在一起。我们不仅仅派出医疗团，我们还发动捐款，给予乌克兰人力跟物力，甚至我们还有国人同胞前往乌克兰协助作战。我们没有让民主孤单，这一点也赢得民主阵营对台湾一致的肯定。这就是台湾人的精神，乐观进取，一直想要给下一代打造一个更好的国家。我们也温暖善良，善尽地球村的责任。我们甚至于也不因为外交的困境，我们也积极的走进世界，迎向未来。大家说台湾有没有很了不起？有没有很了不起？台湾是我们的根，我们的感情在台湾，所以不管我们身在哪里，我们的心都在台湾。大家说对不对？大家说对不对？除了身份跟情感以及对土地的认同，其实我们还有共同的价值。这个价值就是我们对自由民主的信仰。民主就是人民做主。台湾人民走过了相当漫长、艰辛、无法当家做主的日子。荷兰时期，台湾是东印度公司的所在地。明政时期是反清复明的根据地。在日治时期，台湾又是东亚共荣圈的势力范围。即便是国民政府时代，我们也只不过是反攻大陆的跳板而已。但是台湾人民没有放弃，台湾人民发挥了憨直不怕落土烂，只求机休代代团。勇敢坚强，特别是从国民政府时期专制独裁的黑暗时代，我们勇敢的一路打破党禁、报禁，废除刑法100条，争取100%的言论自由。我们也突破戒严，推动国会全面改选、总统直选，达到今天民主多元、自由开放的社会。这个就是我们决心要留给下一代的资产。大家说对吗？台湾因为民主，所以和世界站在一起；世界因为民主，所以和台湾前行。大家可以发现，过去半年，美国国会提出有台的法案或决议文，就有将近30个。刚刚美琴也特别提到，台美21世纪贸易倡议已经完成签署，美国参众两院也完成审查，执行法案也获得拜登总统的签署，台湾的国会也是一样，蔡英文总统也是如此。这是从1979年以来台美所签订最完整、最重要的一项协议，代表了台美的关系越来越深厚。大家说对吧？就在上个月，台湾和美国和英国也开始了两个国家
贸易伙伴的关系，未来会强调投资、能源与净零转型，以及数位的贸易。这除了可以增加台湾跟英国贸易的安全以外，也提供了台湾一个很好的机会，可以跟世界理念相同的国家共同朝向经济发展繁荣印太的机会，这是一个重要的里程碑。除此之外，我们在外交的努力上面也获得国际社会的支持，包括我们跟索马利亚互设办事处，我们也跟捷克、斯洛伐克还有立陶宛进行实质的外交关系。我们也看到在世界卫生大会上面，我们获得更多更普遍的支持。另外，从世界各地的重要的政治领袖也纷纷来到台湾，用行动表达对台湾的支持。这些代表什么？代表台湾德不孤必有邻，民主台湾的确跟世界同行，大家说是不是？所以在这一个关键时刻，我希望我们在此时此地再次的承诺，不管极权主义对台湾的威胁有多大，我们绝不畏惧退缩，我们一定坚持民主自由的价值，好不好？我们还要分享台湾的理念，民主的理念，让印太地区的人民在追求自由民主人权的时候，将台湾视为一座耀眼的灯塔，大家说好吗？我们还要积极的参加民主世界的政研，我们也要勇敢的在印太地区扮演稳定和平的角色，大家说好不好？大家说好不好？我们今天能够相聚，第三层的缘分是因为我们有共同的目标，我们要守护台湾，增进民主、和平跟繁荣，让我们后世的子孙都可以享受民主、自由、人权的价值。当然，这个目标我们一定要国内团结，而且也要国外合作。国内的政党也许在选举的时候会有竞争，但是面对极权威胁的时候，每一个政党都应该要把国家的利益摆在政党的利益之前。台湾也只有国内团结一致，才能够赢得国际社会的信心，给予台湾强而有力的支持，大家说是不是？我相信大家应该有注意到，近来许许多多的国际峰会，包括在广岛刚刚举办完毕的七大工业国会议，或者是北约领袖高峰会议，或者是美日、美韩还有其他国家的领袖峰会，都共同指向一个目标，那就是台海的和平稳定不是单纯台湾的问题，而是符合全世界各国的全球性的议题。另外，我们也看到欧盟最近的峰会
也特别强调，任何一个国家都不应该用武力或威胁改变台海的现状。日本在去年通过国防三文件，今年也重新公布了国防白皮书。日本特别强调，台海的和平稳定是牵涉到全世界的安全跟繁荣的必要的元素。另外，我们也看到马克宏宣布七年建军法案，他是全世界第一个国家将台海的自由航行用法律来规范。当然，我们都很清楚，最近美国总统拜登特别运用总统的权力，提拨了3亿4500万美金给予台湾做国防使用，用具体的行动对台湾表达支持。这些代表什么？这些国家对台湾的支持，对台海的关心，代表的是什么？代表的是台湾的安全是世界的安全议题，代表的是台海的和平，也就是属于全球的和平。当台湾安全，世界就安全；当台海和平，世界就和平。大家说是不是？换句话说，我们已经走在正确的道路上面，千千万万不要因为极权主义加大威胁的力量，我们就害怕走回头路。我们一定要勇敢坚强，在民主的道路上持续壮大台湾。大家说好不好？未来我会继续蔡英文总统的四大坚持，永远坚持民主自由的宪政体制，坚持中华民国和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，坚持主权不容侵犯并吞，坚持中华民国的台湾必须由台湾人民来决定。尽管国际的情势复杂，但未来我会以和平当灯塔，民主当指南针。我会例行和平四大支柱行动方案，一方面增强国家的防卫力量，第二个也强化经济安全，第三个加强对民主阵营的链接，第四个只要能够确保尊严跟对等，我们很愿意进行两岸的对话跟合作，谋求印太的和平跟稳定。大家同意吗？四年前我也来到纽约跟大家一起见面，我还记得我当时所讲的话。第一点，我强调纽约的自由女神像见证了许许多多国家的民众移民来到美国，包括我们的乡亲在内，但是大家融入美国社会也孕育出民主自由人权的价值。我希望我们用自由女神的精神来守护台湾。我也强调美国曾经遭受9/11的恐怖攻击，但是当时倒塌的双子星在原址已经重新建立了
自由塔，这可以看得出来纽约人的勇气。我也希望我们能够以重建自由塔的勇气来壮大台湾。另外，我又强调，纽约其实是一个创新创意的城市，台湾也应该要用创新进步的法案来推动台湾进步，让台湾成为世界的台湾。四年后，我再度来到纽约，我要跟大家报告，我的想法没有改变。未来我会持续秉持这三大精神来守护台湾，壮大台湾，打造一个创新繁荣的台湾。我相信守护台湾，壮大台湾，打造创新繁荣的台湾，应该也是我们侨界所有好朋友的共同愿望。因此在今天这个难得相聚的场合上面，我们不妨再次许诺，成为我们这一次最美丽的誓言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一起守护台湾，一起壮大台湾，一起打造创新繁荣的台湾，就是我们今天难得相聚最美丽的誓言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